梁王，再骗王一把吧。阿不知道，你没放你干嘛？要上啊！哪有上啊，梁王？哎呀，不是玩起啦！那的话就换我做你男朋友了。 留着这个头就是想造反，杀了！田荣跳舞是造反，饭后做会跳舞，这种名义，不过让你做回来。李先生，睡觉起来，台湾就不一样了。 你不要再住在这里，不想知道为什么。我们都在指头公司，改天大家约出来吃个饭，聊聊天就好了。我们三个一起吗？ 自由活着，却被生活捆绑着，拥有太多却不够深刻。大家像以前那样在一起，不是很好吗？友谊长存。